他自己跟我说妈妈好多了，我感觉我做妈妈我感觉好多了。他今天复诊的时候情况已经好了很多了，他妈妈也非常高兴，说咳了这么久，终于开始慢慢好转了。就从3月底这样，3月20几号这样反复复，就说好一点了嘛，又吃点东西，可能去幼儿园又返回来。你这个药第一天呢，我看第二次的可能有点晚，可能不像以前那么用力了自己感觉得出来。就是说昨天呢吃第二次的时候，他就是早上他跟我说好一点了，妈妈，他说不没有之前那么干了。其实这种久咳的孩子，我们不能按照常规的止咳化痰的思路去治疗的，一定要根据他的体虚辩证。这孩子是一个体虚咳嗽，然后痰卡在里面咳不出来，这是根本的一个病机在里面所导致的。哎呀，谢谢小美女，来舌头伸出来看一下小美女，还是有点水湿在体内的，还是有点湿气堵住了。她没事，她只要咳得不深呐，这个痰就很松就好了。痰这个地方的话，膏方可以慢慢化这个痰的。接下来就是巩固脾胃，因为久咳必虚，久咳必瘀，咳久了伤到脾肺之气，要把脾胃功能给调运起来。像这类孩子，我们用一点补气的，然后用一点化顽痰的药，像我们可以加点黄芪、白术进去，加点白芥子进去，把那个体质调好一点，就不会反复。